啊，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期的《象棋世界》栏目，我是史思璇。站在我身边的是象棋世界冠军、国际特级大师蒋川。今天我们为大家讲解的是2015腾讯棋牌全国象棋甲级联赛第25轮的对局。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蒋川。今天我跟史大师为大家带来的是洪志特级大师对阵刘子健大师的对局。洪志特级大师那是赫赫有名的名将了啊，并且获得了很多的优秀的战绩。刘子健呢，也是一位非常年轻的棋手，他是98年出生的，应该说，是江苏棋手。江苏队这些年在就后备力量的培养上是非常就是出色啊，有很多优秀的年轻棋手的出现。刘子健呢，成名站上还是在去年的象甲联赛当中曾经，赢过王天一，是吧？当时这个可能王天一也是大意，但是刘子健能够赢王天一，说明他也是具备了非常，对，棒的实力啊。对。这盘棋呢，就是在象甲的25轮，就是内蒙古仪态队对阵江苏队的比赛当中进行的。那我们看实战吧啊，实战兵七进一。洪特大呢，他的棋是比较灵活多变。就是说，走的也爱打散手战啊，尤其现在面对着刘子健，就非常年轻的棋手，他希望通过散手战跟他考验他的综合实力对。啊。兵七进一，卒七进一，用对卒应付这个现任子路，也是刘子健比较喜欢的下法。兵七进一啊，这样呢，就堂堂正正的，就是都拱兵跳马啊。这时候红方走了马二进一。这个就马上就把洪志特打灵活的棋风表现出来了，他就是喜欢在一些常规的局面走一些比较灵活的、今天多变的招法。通过走了这个变化之后，那你就是，局面又比较崭新了，是吧？而且可能像您所说，可以给这个年轻的棋手啊制造更多的这种，考验。对。对的，红方选择了是象三进五这盘啊。现在象飞象。象三进五，对，跑。红方选择了炮八平九，红方非常灵活啊！你说，一会儿变马一跳，又说平边炮，是吧？对。左一拳，右一拳，对对。把那个，黑方弄的是不知道怎么办好。黑方这时候走了马二进三，这个时候好像红方又变了一对，拳，炮二平四，好像，左一拳，右一拳，黑方这时候走了炮二进二，洪特大可能希望就是说这个左右就是给他让黑方造成不太适应啊。这时候红方选择了是车九平八，黑方选择了车一平二，红方又象三进五。象三进五，他的意思是希望这样的话车一平三出来，从这边杀出来啊。这红天王就是灵活啊！哎，洪天王就是灵活，他就是凭借自己灵活的棋风啊，这时候呢，黑方走了车九进一，对，车九进一，他希望车赶紧投入战斗，红方呢走了士四进五，士四进五，红方车九平六，黑方车九平六，那车九平六，红方车一平四。黑方车一平四，先走了兵九进一吧，红方，然后跳马。哦，跳马呢啊，他走了马七进八，红方兵九进一，车六进四。车六进四，车六进四，红方是车八进四，在这之前呢，虽然是，我们刚才说红方是走的是左一拳右一拳，但黑方就是刘子健，也是非常老练走的哦，就踏踏实实的把自己的阵型也走得非常稳固啊。其实从这个局面，洪特大走的其实还是有一点强硬，他其实这个局面啊，虽然红方看上去现在红方有炮九进四的棋，假如说这个局面啊，红方继续让红方走，红方肯定是想走炮九进四。是这样，假如说你马三进一的话，我会兵九进一，
是这样的话，我边兵就杀到了。对，假如说你走卒三进一，啊，卒三一碰这个的话，他可能会走兵九进一，啊，你再拱了的话，他可能会走这个。这样的话，他车拉着你车炮，然后兵过去，这个我估计是，黑方怕的地方啊。但其实这时候黑方如果能够比较客观的分析局面，他其实完全可以走卒九九进一。因为你那边走那个，他可以卒九进一，这边杀过来，他这边对红方的牵制也很大。嗯，我听懂了，就是各攻一翼。哎，各攻一翼。假如说你再打啊，我可能我就过来了，我就这个兵就过来了。你要拱了，我就车杀过来，对你，你这个编码也是弱点。对。是吧？嗯，这样的话，黑方是足可抗衡的。嗯。所以呢，他走了是，对不，这时候。就车八进四啊，这是车八进四之后，这时候就黑方就是，他可能顾及到红方炮九进四会这么厉害，他就不敢进攻嘛，就有点示弱，他所以选择了炮二退三，啊，这时候马一退三，红方马一退三，什么意思啊？讲到他这种棋，马一退三，因为他是这个局面，他也没有明显好的进攻手段嘛，他马一退三还为了过会准备走炮九进一。哦，然后马三进四这么打局，我当时哦是这样，我明白了。我当时想就是说你这个编码是守三兵的嘛，现在你回来了，人家也不会吃啊，黑方也不会吃进来。对，他吃进来的话，车可能一劈，他就把车亮出来了，对对对，是吧？对，是这样的意思。对，这样的话，他下了，他走了炮二平七，对车，对了啊。对了，红方就先得一个边兵。黑方马二进三，红方炮九平八。刚才我们说到红特大呢，他的棋风就灵活，灵活其实他的棋风又具有侵略性，他很喜欢在对局当中就是先吃你一个兵，我就让你攻，就从刚才棋局一看。我这个弱就马弱就弱了，我就那边先得一点实惠，是吧？这个也是他的棋风，这样的棋风呢，他在对在一些比如说想跟他下棋想和的棋手当中，他就是能给对方造成很大的心理压力，对，是吧？其实在这个局面下走到此呢，从就单就局势来说啊，其实红方也并没有划算，他虽然多了个边兵，但是他在这些局部的话，黑方还是非常舒服的啊。此时黑方如果冷静一些的下法，他走卒三进一完全可以抗衡。他走卒三进一的话，后退，对，对，他走卒三进一完全是可以抗衡。卒三进一的话，你要吃掉啊，吃掉的话，他就飞掉。这样的话，他把右马再扑出来，他这个局面是一点不怕的，因为他车又把你封住。你要对车的话，他大子全在外面，对，他其实是可以抗衡的。所以在这个局面下，但是黑方就是走的有点也过激了，他可能看到这步棋比较大啊，但是他没注意到红方有闪车，傻车就把车亮出来了。对，从这个局部来说，因为车亮出来是非常大的一手棋，所以黑方显得有点得不偿失啊。黑方走了炮八进六，车肯定不能让他亮出来啊。红方这时候走了个好棋，炮八退三。炮八退三，这时候黑方走了马七进九，红方呢走了，这个其实是个巧招，它是炮八退三的延续手段啊。他当时如果按常理来说，你吃我两个，我肯定得把车躲了嘛，就这样吃了的话，因为黑方有一个卧槽马，对，黑方可能还占优了，对对，是吧？按正常考虑，是吧？但是在这个局面下，红方正好有一个好棋，马三进二，这样我吃着这个吃出来了，这样的话你只能吃我这个，你不吃我这个我吃你炮了，对，他只能交换。交换掉之后，虽然说黑方在这局部当中有马炮的组合，但是从大局方向来说，因为只有马炮不形成有效的攻势，而红方的话整体大子都整体均匀的出子，所以从这个
经过这手交换之后，应该说红方已经获得了优势。那、红方获得了优势，这个呢，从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出，就是红字特打他的这个经验，就是说在那个经验上面非常老道。然后呢，尤其另外在刚才这个局面下，并且对马炮棋的感觉也是非常好，是吧？我们一般的爱好者都会认为把车保留住可能会迅速的这样，但是。现在的这些高手们可能认为，就是说，在这个马炮残局当中呢，那么高手也是能充分发挥的。应该现在说就是象棋呢，就是经过发展之后，就是说，在有车的情况下，大家都是水平非常高，所以更体现出细化，就是在残局当中，就是说，漫长的斗争当中，谁经验更老道，谁就更占优势啊。当然现在局面进行到我们刚才说红字特大已经获得了一些优势，最后我们看他是否能把优势转化到胜势，以致获得最后的胜利呢？那我们再看接下来双方的精彩对局。那我们先休息一下，过会儿再来啊。观众朋友们，欢迎回来，这里是由 CCTV 五那个象棋世界栏目为大家带来的2015腾讯棋牌全国象棋甲级联赛，第二十五轮的精彩对局，是由红字特级大师对阵刘子健大师。刚才局面进行到此，红特大，凭借自己丰富的经验，然后获得了应该说马炮棋的优势，然后现在我们看局势怎么发展啊。在这个局面下，黑方是走了炮八平九，红方马四进六。大局观让他认为这个局面黑方是对我没有威胁，是吧？黑方炮九进一，红方四五退四。这个时候不能走炮四退二，炮四退二马八退六，是吧？这个绝对不能走。四五退四，然后黑方马三退二，红方是不管不顾了，马六进四，跳，黑方炮七平四，黑方应该打一下。黑方先马八退九将，他是进帅，炮七平四，炮七平四，红方马七进六，马踩着中兵，黑方这时候走了马九进七，红方继续不管不顾吃了兵，因为红天王想赢嘛，想赢就要谋这个对啊，想赢。另外，他可能这个也感觉黑方出不了棋，主要是这样。你将的话我就退炮嘛，啊，黑方走了士四进五。红方既然吃得了兵呢，多了个兵的优势了之后，这时候我就开始稳一下了，是吧？这个就是红天王的风格，红特大的风格。红字特大呢，还有个美名叫红天王，这因为也是。就是对他象棋水平的一个肯定嘛，力量大力量大，然后走到此呢，他感觉多了个兵，就可以开始防守了，是吧？黑方走了四五进六，四五进六的意思，接下来我要走炮四平六了啊。你如果再退马，我就把你换了，再一将，让你老将上三楼，那黑方肯定是没事了。退马。红方退马。黑方走了炮四平五啊，炮四平五是马踩。他踩了兵，这个时候红方如果更精确的下法，可能是走马四进六更好。马四进六就中兵再保住更好，就不让他吃中兵。当然他走了这个的话，他因为感觉自己双马的位置非常好，并且还是多个兵嘛，所以他就把兵就吃了，是吧？走的有一点不精确。打出老将，四六进五，四六进五。进行到此，虽然红方的老将不安稳，但是因为红方的整体大子都在前面，尤其两个马位置好。而黑方的话，他三个子，显然这个马被红方的这个炮憋住之后，另外他马轻也动不了，展开不了攻势，应该说还是红方占优这个局面，红方是挺占优的。
这时候红方是走了马四推六，这个马四推六可能走得不好，这步棋，因为马四推六明显的没有明显的进攻手段，还不如走兵九进一。哦，哎，他走得有点缓，因为他也不怕对方走什么，他就马四推六走得有点缓，他还不如走兵九进一。我们要赌一下吗？演化倒可以不用演化，因为这个棋就是，兵九进一之后呢，看黑方行棋嘛，就黑是，方也没有明确手段，对。反而他退的话，把自己还弄得，就是他当他走了炮五平四之后，他自己还没什么好棋走，他不能再跳马，跳马他马要进三过的话，他炮也能回去的是吧？对，当时我估计他退马，他就为了马往那边跳啊，但其实没太大用。其实这盘棋符合红天王的风格，啊，就刚才说的左一拳右一拳啊，对，这样的话，红天王走了是兵九进一，走到这里，他一看也没什么明显效果，兵九进一，这样的话，黑方就把炮回来了，他炮九平八，炮九能回到这个位置打，是吧？显然红方就刚才这步棋走的没有，红方一看没什么意思，马七退五换马了，他换马进行交换，交换掉之后。应该说对黑方的压力有所减轻哎，黑方就压力减轻了，毕竟换个子嘛，毕竟红方刚才两个马多好在前面是吧？他马控制的点又多，这样的话黑方应该减少点压力，对，跳马，黑方马二进四，为准备马四进三做准备啊，那红方肯定给他防着，炮八平七，黑方马四进二，彩兵，他横兵。对，我们刚才说了，在就面对着劣势的这个残局下面，应该说黑方刘子健这位年轻棋手还是处理得非常好，通过刚才交换，应该说压力减少了许多。很可惜，在这个时候他又走了一步，就缓招吧，哦，他走了个炮四退三，应该说更好的走法是走炮四退四，应该走炮四退四。应该走炮四退四。从实战来看，过会棋友们就会发现啊，他炮四退三之后，过会就给了红方一个马五进七的点，他是个先手踩炮了，对，就对自己不利，就这个稍微缓了一点，是吧？给红方增加了这个速度。对，这样的话，红方过会马五进七就不是先手对了啊。对，对对，那我们从实战来看我们摆一啊，下，实战来看，应该是炮四退三实战。对，实战炮四退三进帅。进帅，啊，就炮四对四，他也得进帅，是吧？他是进帅。进帅，他走马二进四，啊，马二进四，他走马五进七，啊。这样的话，如果刚才就是说，如果炮太在底下的话，他就可以直接马四进五了，对，就快多了，是吧？现在他就还得躲炮，就差了两手棋，对。就因为刚才这步水手差了两手棋，对，他走这个，这时候红特大就没有给他再机会了，他走得非常，就是果断啊，马七进九，要卧槽，黑方的马四退二，一打，希望他马走到差的地方去，再马二进四，马八退九，这个就陷入到一个棋规当中，棋规是红方，你看这样是红炮打马，如果马二进四，马二进四。这是先。黑方红方肯定是闲啊，马二进四吃着红方的过河兵，在我们象棋的规则当中，如果吃对方的过河兵是算打，这样就是成两打。对。两打的话，那黑方是要变招的。黑方走了几个回合之后，一看要变招，没办法，炮四退一。红方炮七退二，黑方马四进五。这条棋就想把这马驱赶走。这个炮棋就把马驱赶走。他走了是马他四走进的五，这个对，马四进五，因为黑方这个局面，他要想有所发展，也必须把马炮出来。他如果不出来的话，过话只能坐以待毙，是吧？对，红方马九进七，他卒七进一。黑方卒进，这时候啊，黑方走的挺可惜哦。黑方其实这时候如果有大局观更强的一点，他应该走将五平四，他将五平四。应该走将五平四。为什么他不敢走将五平四？应该是，他当时肯定是顾忌到红方会走这个，炮七平六。他当时顾忌到这样吧，我估计他，就顾忌到这个换了。通常我们的棋呢就换到这样，如果红方没有这个兵，红方也占优，因为是红方马炮双兵对黑方双马双卒，对，
这个局面肯定是马炮更好发展，未来就进攻更快，它配置比较好，配置比较好就更占优。但是在此局面下，我们细看一下，交换到此，红方这个炮必须被黑方换掉的，他进了红方炮没好地方去，躲不开了，你没有任何地方去，对，那躲不开。那你眼看如果让黑方走的话，黑方就要跳江了。跳将过关，马五进六，他就可以把你这个炮一换掉，换掉就是和棋了。我明白了。所以在这个特定的局面下面，其实他应该赶紧抓住这个稍纵即逝的机会，是吧？这可能就是要计算的深远一点。对对对，当然这个还不是计算，是对这个局面的感觉。是这样，正好这个棋特别巧，就是他那个炮会被换掉。对对，是这样。他错过了这个很好的机会。错过了很好机会，他并没有走这个，他走了卒七进一，他是想过卒嘛？他想过卒，想让你飞嘛？你飞了的话，他将会马七推六，那样他接着先手把兵登了，他也能下河，当然洪太达不会给他这样的机会啊。洪太达是走了帅五推一啊，对，他走了马七推六，他知势，他知势，他下卒。下兵，这样的话，黑方错过那个机会之后，他现在这个炮肯定要被换，他炮出不来了，他炮没法动了。他再走将五平四，那我再平炮过话也把你换掉，他出不来了。他出这边将的又马被吊住，所以他这个局面是很难受，就那个细微的地方啊。对。像这种局面，他炮跟炮换肯定是不划算，除非他炮跟马换还愿意。因为让你也剩双炮，对对对，也不是配置很好，对是吧？对，马炮棋当中，马炮肯定是最好的。现在卒七平八。黑方卒七平八啊，红方兵一进一。对。马五退七。马五退七，他要把兵吃掉啊。对，然后他炮。他炮四平一。对。假如你踩了，我就打一个，对啊。然后他出将。出将啊，将五平六啊。将五平六，然后他马七退六，红方在残局处理的这手处理的真是老料，他就死死的不让你机会，不让你炮出来。他退马是不让你炮出来的意思，然后他退马。他退马，这个时候他退马可能走的不好，他可能更好的是纵王桥走法，应该还是四五进四，赶紧让炮活起来。炮不活起来，这长久不利。然后红方选择将。红方选择将。进将，红方又马溜进七了啊！他死死的抓住这个黑方炮不让炮动，体现出在残局阶段又体现出非常好的大局观，是吧？他呢吃个兵，等于说红方这个兵不要了。红方兵不要了，红方这个时候认为自己很快就进攻非常快，是吧？然后马九进七，马九进七是吧？退炮，他退了步炮。拱边卒，拱边卒。他这时候走了兵七平六吧？对。在这个局面下，虽然从子力来看就是我们子力也差不多，一个是双炮马双兵，一个是双马炮双卒，都差不多。客观的说，认为残局马可能还好一点是。但是呢，在这特定局面下，因为红方这个马炮位置太好了，马已经卧槽，并且兵已经控制住你的炮，这样的话其实这个局面已经是红方是大优，虽然子力一样，但是它的位置决定了它是大优的局面。应该说从刚才就是这样的局面换到这样的局面，应该说还是体现出洪智特达在残局的丰富的经验，是吧？我们现在象棋呢进行到就是比较刚才说水平很接近的情况下，就残局的这个水平考验是非常大的啊。这里也体现出他高手们可能也想把这个战线拉长。对，打这个持久战对他来说，这个胜利的几率可能最高。是的，对。黑方走卒九进一，黑方再走卒九进一是吧？红方好像走了炮四进二。对，红方炮四进二。炮四进二。卒九平八。卒九平八。在这个时候，黑方可能还没有意识到非常
危险啊，但其实他的局势已经非常危险了，啊，他可能感觉他炮上去下来还没什么用呢，哦，是吧？我其实没看懂什么意思，不过您用这个词我明白了，叫危险悄然来临。对对，从接下来的实战确实看出他就是非常厉害，他走了炮七平九，非常好的棋，就瞬间就是马上看到就会有一些攻势了，他可能扔底炮啊，或者都有攻势了，啊，这步棋就非常巧。在这个局面下呢，黑方还没有走出最顽强的下法，他最顽强的下法可能是走马七推六之类的，他这步棋还走的有点疑问，可能面临着这一盘棋对他考验。局面进行到此应该是50多回合了，对对，应该说洪特达对小将的考验也是非常多，所以呢他在这里走的有点着急，他就走了马七推五，啊，他想接着赶紧把炮给换掉，啊，就减少压力，对，啊，当然红方肯定不会给他这样的机会啊，红方就走了炮四进二，啊，这步棋一走，你一看这个棋确实不行了，黑方就马上不行了，他这个局面，你马动别的地方也不行啊，他只能动这个。小特大怎么就不行了呢？我这好端端在这儿呢。好端端在这儿。你说到这些地方是吧？到这些地方他可能再打你马吗？嗯，也不利啊，是吧？他现在被憋住了，感觉。嗯，被憋住了，对对对，是。他们走了马四进三。对，他踩炮嘛。啊，这时候红方又走了个好棋，炮九进三。哦，这是好棋哦。这个肯定是好棋。我以为是假装打一下。没有没有，不是假装打。这时候他这个马不好走，他如果马走到这里的话，你将会有炮九进四。这样他出老将，你就，对啊，出老将就炮。炮把炮给打掉，炮把炮给打掉，对，吃掉，啊，这样就将之势，那就下兵了，哦，下兵就入局了，对对对，入局了，对对对，这就下兵入局了，记得啊，对，对对对，我们看，黑方一看，这样不行了，马五进三不行，他只能马三进马三退二，就强行憋住，这时候红方又走了个好棋，是吧？嗯，我已经明白了，就是红方已经找到突破口了。找到突破口了，对，他就炮四进一，把炮移到那边去啊。黑方走了，走这个，黑方眼看也没办法，只能随便走一步。对，随便走一步，红方炮四平六，捉捉打炮。先手打炮，让你炮必须出来啊。现在只有出将。将出来。这样的话，红方炮六平八。其实我们一看啊，接下来红方就是眼看着炮九进五，是吧？你没棋走了。你如果走将四平五，我可能就炮九进四，先打一下你的这个炮。你如果再将五平四，我再下去，眼看就要绝杀。这样的话，黑方一看到这个局面，也确实没有办法，就认负了。虽然在局面其实大子一个都不少的情况下。但是其实红方已经兵临城下，黑方没有办法。这盘棋呢，就是洪志特打把自己就是灵活，就是善变的棋风，这包括这精湛的残局功夫表现的淋漓尽致，也是我们象甲联赛25轮的最佳对局，是吧？最后呢，洪志特打也凭借这盘对局，让内蒙古赢了江苏队，在今年的象甲联赛当中呢，内蒙古队也是凭借着最后良好的发挥，最后获得了象甲第三名的战绩，优秀战绩。像内蒙古作为一名就是象甲新军吧，也是比较新的队伍，年纪也比较轻，在洪志特大的带领下，能够获得这么好成绩，也是一个很好的那个奇迹了，是吧？对。对那么今天我们的比赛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象棋世界。观众朋友们，再见。再见。